14枚海马斯导弹打击库尔斯克俄控区，乌军第8特战团激战8小时，清除21名朝鲜士兵。FPV 无人机摧毁俄军卫星设备。乌军第3突击旅假扮俄军突袭俄军阵地，俘虏6名俄军士兵。未来2个月可能会有更多朝鲜士兵支援俄罗斯。北约、欧盟援助乌克兰新动态。欧尔班驻俄夺回1900亿欧元被动资产。精彩资讯即将开始。昨日的战斗，各大战场战线虽没有确认变化，但却是近期打得最惨烈的一天。库尔斯克地区乌军反攻行动没有停滞。据开源情报报道，乌军动用3套海马斯系统发射14枚导弹，趁夜袭击了俄朝联军阵地。报道称，乌军先出动其中2套海马斯，同时各发射6枚 GMLRS 增程导弹，进行覆盖式打击。紧接着，第3套海马斯趁着俄军防御空当，快速发射2枚导弹。俄军阵地瞬间火光四起，目前暂无更多战场信息流出，有待乌军后续的进一步报道。与此同时，乌克兰特种部队1月22日发布了其在库尔斯克与朝鲜部队的战斗视频。在视频中，乌军第8特战团的士兵协同友军步兵、狙击手使用轻武器、榴弹发射器顽强阻击了朝鲜部队的进攻，战斗持续长达8个多小时。当时间来到第9个小时，乌克兰特种部队弹药仅剩下1/3。面对弹药短缺的困境，乌军作战指挥官果断下令撤退。最终，乌军战士们在消灭了21名朝鲜士兵，击伤40人后，乘坐2辆悍马车完成了协同撤退。当然，俄军也试图发动更多的机械化进攻。据悉，俄军昨天一共向乌军在马赫诺夫卡、库里洛夫卡以及波格列布基、克鲁格伦科耶的防区出动了超过20辆坦克装甲车，外加上100名的冲锋队发起攻势，但遭到了乌军第47旅、第82旅以及第73海军陆战旅等部队的阻击，成功守住了阵地。俄军则在被摧毁3辆坦克和7辆步兵战车后，暂时退出了战场。在战斗过程中，乌军使用美国提供的 FGM-148 标枪反坦克导弹与来袭的俄罗斯机械化攻击交战，击毁俄军装甲车。乌军第73海军陆战旅更是展开反击，虽然无详细战果披露，但通过视频可以看出，他们歼灭了多名朝鲜士兵，并对阵亡士兵的 DNA 进行采样，用来确认身份，可见他们打得比较轻松。此外，乌克兰主要情报局1月22日报告称，乌军 FPV 无人机摧毁了俄军在库尔斯克捷基诺附近的关键卫星设备。据悉，这些设备可用于运行在 Ka 波段频率范围内的亚马尔401、亚马尔402和亚马尔300K 卫星。这样一来，俄军通讯会出现延迟，导弹无法精确制导，部队之间的配合会更差。乌克兰战场库皮扬斯克方向，据乌克兰霍尔蒂察集团军发言人维克多·特雷胡波夫少校1月22日报告显示，俄军趁夜色乘坐小型皮划艇从德沃里希纳附近穿越奥斯基尔河，但在过程中遭到了乌军无人机打击而损失惨重。即便是那些完成渡河、躲在防风林的俄军士兵，也没能逃过带有热成像功能的乌军无人机侦察和打击。不过，特雷胡波夫少校也警告说，俄军已在奥斯基尔河右岸积累了数量不明的作战人员，随时会发起新一轮攻势。在佩特罗帕利夫卡和洛佐瓦方向，1月22日，俄军发动了7次攻势，但均被击退。一名作战的乌军指挥官称，即使俄军缺乏装甲车，恶劣天气也不允许无人机作战，但俄军指挥官仍在强迫步兵发起攻势。在红利曼至克里米纳战线，乌军第3突击旅第2突击营第2连的士兵假扮俄军突袭了俄军阵地，最终成功俘虏了6名俄军士兵。乌军第60机械化旅则在特尔尼村和伊万尼夫卡村附近击退了俄军第144摩托化步枪师的攻势，目前正发动反击，并已取得了初步进展。多列茨克方向，乌军发布视频，其麾下部队已经收复了谢尔比尼夫卡西部阵地，同时正同俄军第9摩托化步枪旅展开激战，使用无人机打击俄军装甲目标和临时据点。此外，一名乌军指挥官1月22日表示，乌军的防守反击取得了初步成效，已将俄军攻势遏制在北部克里姆斯克和西部的谢尔比尼夫卡。红军村方向，双方昨日进行了不下55次战斗，最终乌军夺回了乌达奇涅和斯佩尼夫卡的部分村庄，俄军则在沃夫科夫以西推进了 3.6 公里，并从诺沃耶利扎维提卡推进至纳迪夫卡郊区。乌克兰观察员马绍维茨表示，俄军已将第30摩托化步枪旅调遣到红军村南部，这加大了俄军从西南方向包围红军村的可能性。罗伯基涅方向1月22日，乌克兰发视频表示，乌军使用 FPV 无人机摧毁了俄军距离前线35公里的山猫举 M3 防空系统，这是乌军 FPV 无人机射程最远的打击之一。克里米亚方向，乌克兰海军发言人德米特罗·普列滕丘克表示，
受乌军远程打击影响，俄罗斯船只已经不再试图通过海路从克里米亚向俄罗斯运输任何东西，港口仅剩格拉乔诺克和猛禽系列等小型舰艇，仅仅只能起到防御作用。据乌克兰联合空军战略司令部1月22日发布的数据显示，俄军新增伤亡1950人，摧毁了11辆坦克、8辆装甲车、60门火炮系统。值得注意的是，朝鲜可能将在2025年3月中旬向俄罗斯增派新的作战部队。据《纽约时报》1月22日报道称，一名美国高级国防官员表示，未来2个月内，大约在2025年3月中旬，将会有更多的朝鲜军队抵达俄罗斯。虽然报道没有说明朝鲜新增部队的数量，也没有说明朝鲜此举是在轮换部队，还是增加其在俄罗斯的总部队集结规模，但唯一不排除的可能就是朝鲜打算帮助俄罗斯维持其在库尔斯克州的进攻强度。毕竟如今的俄军每个月都要伤亡3万至4万5千人，俄罗斯已经经不住这样的消耗。而之前的1.2万名朝鲜士兵，据英国广播公司称，截至2025年1月中旬，已经损伤了33%到40%，其中1000人阵亡，3000人失踪或受伤。但这些朝鲜士兵来自于朝鲜最精锐的暴风军团。韩国情报部门此前预计，该部队有4.6万名士兵，但经过最新研判，朝鲜暴风军团可能有多达20万人，加上朝俄之间签署有全面战略伙伴协议。这样一来，如果俄朝兵力走向枯竭，朝鲜方面有理由也有能力派出更多的部队支援俄罗斯。至于为什么会是3月中旬，此前火力军曾计算过，若按照一天伤亡92名朝鲜兵计算，到2025年4月中旬左右，第一批的1.2万名朝鲜兵就会损耗殆尽。而提前1个月部署，是为了让新到的朝鲜部队有至少1个月的训练时间，来学习现代作战经验和适应现代战场。当然，到了库尔斯克战场，俄罗斯指挥部若是继续以如今的方式使用朝鲜军队，那新到的朝鲜兵依旧无法改变库尔斯克战局，并且可能会面临与当前朝鲜部队相同的高伤亡率和与俄军零默契的合作。据美国塞莱斯特·瓦兰德军事专家指出，朝鲜部队接受过特种作战训练，但在库尔斯克战场却被充当普通步兵使用，经常在没有装甲车的情况下进行步兵突袭。纽约时报也援引美国官员和乌军士兵的话称，截至目前，朝鲜和俄罗斯士兵之间的通信依旧存在认知错误，即便每个突击小组都有一名翻译，但每天仍会发生不少误击和冲突事件。首先是美国，就目前的情况来说，美国是否会继续军援乌克兰，情况还不明朗。据路透社报道称，在特朗普上任第一天，隶属美国运输司令部的一架波音747货机就横跨大洋，抵达了位于波兰热舒夫的贾西翁卡机场。这里可是乌克兰最大的后勤中心，北约的军援基本都是通过这里进行中转，再移交给基辅的。目前白宫还没有透露详细的清单，但也有一些报道称，这可能是美国近期最后一次援助乌克兰。给出的佐证消息是：1. 五角大楼解雇了曾参与军援基辅的工作人员。2. 美联社报道称，特朗普也暂停了所有对外的援助计划，为期90天。在这段时间内，特朗普的团队将对这些援助进行审核，看是否符合美国国家利益和外交政策目标。简单一点，就是看符不符合特朗普的政策。对此，有人担忧这会影响乌克兰作战，就像2024年，因为美国国会拖延6个月，没有通过对外援助法案，导致美国提供给乌克兰的军事援助受限，让前线乌军度过了一段缺弹少粮的困难日子。俄军也趁机拿下了阿夫迪夫卡。不过这一说法遭到了乌克兰反虚假信息中心主任安德烈·科瓦连科的驳斥。他称，特朗普暂停国际援助的行政命令并不适用于乌克兰，因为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是根据总统提款授权、乌克兰安全援助计划以及外国军事融资进行的。这些项目并不在特朗普行政命令中，而且称这架波音747的抵达就是证据。至于特朗普本人，在被问及是否会对乌克兰提供进一步援助时，他表示会在与泽连斯基和普京对话后考虑这一问题。同时，特朗普强调，欧盟对乌克兰的援助额应提高到与美国相当的水平。此外，特朗普还在被问及，如果普京拒绝谈判，是否会对俄罗斯增加额外制裁时，他则回答有可能，并说莫斯科若不达成协议，将会毁了俄罗斯。对此，俄方尚未做进一步回应，只是之前曾暗示愿意接受谈判，却又对特朗普不抱希望。欧盟适时地重申了对乌克兰的支持，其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表示，只要基辅有需求，就会一直援助。另一方面，立陶宛向乌克兰转交了最新一批军事援助，其中就包括数千架的 FPV 无人机，以及热成像相机和伸缩式装载机。这些无人机将很快投入战场，在库尔斯克等各地使用。同时，据图片报报道，德国豹二坦克制造商 KNDS 已正式与乌克兰一家国防公司成立合资企业，并在乌克兰建立厂房。报道称，新成立的公司将在乌克兰的土地上直接生产武器，再快速移交给前线的乌军，
同时也提供军事装备的维护和修理。此举大大提高了军援效率。目前第一批设备和系统已经在安装中，乌克兰专家也在德国接受了培训。实际上，在2024年，德国的另一家军工巨头莱茵金属公司早已在乌克兰建立了多达4座工厂，负责生产弹药、军用车辆、火药和防空系统，并已交付了首批山猫装甲车。由此可见，欧洲升级了对乌克兰的支持，也是未来军援的一大趋势。未来将有越来越多的欧洲军工企业在乌克兰直接设厂，生产武器支援乌军。当然，俄罗斯在欧洲也有帮手，其中匈牙利总理欧尔班就是代表之一。据《金融时报》报道，欧尔班可能会否决延长联盟对俄罗斯的制裁。一旦成功，那俄罗斯高达1900亿欧元的被冻结资产就将返还俄罗斯，而这笔资金据估算足够俄军再打大半年。为了阻止这一事件发生，欧盟可能会求助比利时国王菲利普，因为欧盟冻结的俄罗斯主权资产目前存放在比利时的欧洲清算银行，而根据1944年通过的一项军事法令，比利时国王有权阻止该国资产转移。在乌军发动远程空袭时，乌克兰特工和当地游击武装也在积极活动。据乌克兰总参谋部报告称，乌克兰情报总局的特工们在渗透圣彼得堡多日后，于18日夜间点燃了一列 3M62U 型火车，并在拍摄好视频后安全撤离了现场。后据基辅方面称，这场大火烧毁了该列车整个控制系统，已再难运行。目前俄方尚未回应此事。从2024年11月起，乌克兰特工们已损坏了数条俄军的铁路线，特别是莫斯科和圣彼得堡的交通设施，乌军十分喜爱，袭击频率最为明显。而这次的行动也是乌克兰在2025年第2次攻击圣彼得堡。据福布斯新闻报道，当地时间1月20日，特朗普在美国国会大厦举行了他的就职典礼，并首次邀请外国元首参加，包括意大利总理梅洛尼、阿根廷总统米莱等人都出席了他的典礼。但令人意外的是，一位被俄罗斯通缉的反对人士米哈伊尔·霍多尔科夫斯基也出现在了现场。据悉，霍尔多科夫斯基曾是俄罗斯的首富，但在2003年被莫斯科方面逮捕，以多项罪名监禁了10年，并没收了资产。2014年，移居瑞士的莫多尔科夫斯基宣布发起开放俄罗斯运动，成为俄方的反对派。在2024年1月，他再次被俄罗斯通缉，现在突然受到特朗普邀请参加他的就职典礼，无疑更加耐人寻味。俄罗斯第一特种防空反导军前司令官康斯坦丁·奥吉延科少将因受贿未遂被判处8年监禁，并被剥夺军衔，但他本人否认涉嫌腐败，不承认有罪。其律师瓦金在宣判后说，无论是在初期还是在法庭调查中，对奥吉延科的指控都未被证实。不过，据最新消息，这位前少将决定不提出上诉，而是愿意以任何身份，哪怕是充当一名普通士兵，前往乌克兰战场。俄罗斯多个电报频道均传出一段俄罗斯宪兵使用警棍和电击器疯狂殴打2名受伤俄军士兵的视频。报道称，这段视频据称拍摄于1月16日，地点位于俄军第55摩步旅的驻地图瓦共和国克兹尔。打人的军官绰号疯子，而被打的2名伤兵，其中一人已无法直立行走，另一名拄着拐杖的俄军则被电击枪打晕了。对此，图瓦共和国总统弗拉迪斯拉夫·霍尔利格已要求进行跟进处理。图瓦共和国总统军事事务特别代表蒂穆尔·库拉尔也表示，军事调查委员会和军事检察官办公室的调查组已经在调查这起殴打事件，目前已确定了肇事者身份，正在对他们进行调查，之后将根据俄罗斯联邦刑法对其进行惩罚。而就在不久前，来自俄军第70近卫步枪团的士兵特拉米耶夫也发布了一段视频，声称宪兵打伤了他和其他2名第71近卫摩步团的士兵。对俄军内部的这类传统，火力军就不多说了，只能说从苏联时代开始，这就已经是俄军重要组成部分之一。尽管在俄罗斯士兵母亲委员会等组织的要求下，克里姆林宫和俄国防部不断宣称会解决俄军内部问题，但截至目前依旧没有什么好的成效，这也是为什么俄罗斯人不愿意当兵的原因之一。据 CNN 1月20日消息称，美国国家核安全管理局副部长吉尔·赫鲁比表示，美国已经更新了其在欧洲的核武库，新型的 B61 12重力炸弹已经完成了部署。虽然他没有具体说明地点和数量，但他强调，美国将通过访问等形式提高了北约伙伴对美国核能力的认识，同时也是自乌克兰战争开始以来出现的世界新核格局，展示北约力量。B61系列炸弹是美国核武库中最老、用途最广泛的武器，而 B61 12是取代 B613、B614
B617和 B610新版本炸弹。据悉 ，B612的功率较小，但有尾部补偿，使得导航更加准确，是美国首个智能型核弹。炸弹从飞机上投降后，可以自主地向目标移动，并在必要时滑行到目标位置，且适用于 F-35A、F-15E、F-16和龙卷风战机。截至2023年，欧洲储存了大约100件 B61系列炸弹，其中10到15件部署在德国布赫尔、比利时克莱恩布罗格尔、荷兰福克尔以及意大利盖迪的每个军事基地，另外20件部署在意大利阿维亚诺和土耳其的因吉尔利克空军基地。据白俄罗斯通讯社1月21日报道，白俄罗斯共和国总统选举提前投票于2025年1月21日至25日进行。提前投票期间，选区委员会将从中午12点工作到晚上7点。1月26日为正式选举日，投票时间为上午8点至晚上8点。此前，白俄罗斯中央选举委员会登记了5名总统候选人，其中包括现任总统亚历山大·卢卡申科。根据白俄罗斯法律，总统通过直选产生，获得50%以上选票的候选人将当选总统，否则得票前2位的候选人将进入第2轮投票，获得多数票者胜出。据战区报道，自乌俄战争爆发以来，美国已向乌克兰提供了超过200门155毫米口径榴弹炮，其中还包括 M109 自行榴弹炮。而在五角大楼最近发布的预算文件中，又讨论了增加 M777 榴弹炮管产量的问题。预算文件称，目前位于纽约州的军工厂是唯一一家能够生产这种炮管的工厂，但其月产能只有10根，根本无法满足乌克兰每月超过30根的需求。对此，五角大楼已利用乌克兰援助资金向陆军重新分配 1.61亿美元，使其着手建立第2个 M777 榴弹炮炮管生产基地。需要注意的是，自2019年以来，美国陆军没有订购任何新生产的 M777 榴弹炮。作为更大规模重组工作的一部分，美国海军陆战队也大幅削减了 M777 榴弹炮的库存，转而采购海马斯火箭炮和新的陆基导弹发射器。据新加坡联合早报报道，以军总参谋长哈莱维表示，他将于3月6日辞职，原因是未能阻止此前的哈马斯袭击事件。目前，他已将辞职信递交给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哈莱维还表示，他此前就已决定辞职，但由于在哈马斯方面尚未取得战果，如今随着停火协议生效，被扣押人员得以顺利释放，这才对外公开此信息。不过，在正式辞职前，他将对哈马斯突袭事件进行全面调查，并进一步加强以军战备能力，以应对更多的安全挑战。此外，据以色列晚报报道，继哈莱维之后，海军和空军部队负责人也将会陆续递交辞呈。不过，该消息还有待进一步确认。据韩联社报道，韩国计划为中5公里顺沉级驱逐舰进行整体性能升级。该级驱逐舰自2003年起正式投入韩国海军服役，为1998年起服役的广开土大王级舰的后继型号，至今服役已超过20年。此前，美国同意向其出售新型的马克99火控系统，并附带武器导引系统软件更新等技术支持，总价值约3亿美元。而此次升级计划主要将换装韩国自制的舰载作战系统，提高目标信息处理速度及能力。原有的拖曳反潜声呐将升级为与中南级巡防舰同款的新型声呐。现有的标准2型防空导弹的设备也将接受升级改良，以进一步增强打击效率。待其完成升级后，还将成为韩国海军首款搭载标准2型导弹并经性能提升的水面舰。12月27日 ，War Thunder 发布了40种最新贴花与伪装，大概意思就是为了纪念 Storm Warning 重大更新的发布 ，BVVD 推出了 WT Live， 就是游戏社区中38位作者的40种迷彩，这其中包括了19种地面车辆迷彩、18种飞机迷彩、1种海军迷彩。这些迷彩可以通过游戏内奖杯获取。如何获取这些奖杯？通过任何战斗后都有一定概率获得，当然，战斗等级必须高于2级。游戏内活跃度不能低于50%。当然 ，PlayStation 和 Xbox 玩家可以在物品商店购买奖杯，并用金鹰打开。但是 PC 玩家必须从市场购买钥匙才能打开奖杯，部分费用将归伪装创建者所有，类似于社区创作外观的售卖。不过总体来说，这些外观看起来还是很不错的。全部凑齐的话，困难度还是很高的。有喜欢收藏的玩家确实可以冲一波了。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认为朝鲜是否会派遣第2批士兵支援俄罗斯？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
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